罗老板麻利的很呐，企划群转轮的配件又给大家弄回来了。咱先看看这重量级的企划板。盖板啊，还有面板啊，那都是4毫米厚的钢板，就连面板支架也是同样的厚度，这用料简直是没法说。就连接灰盒这不起眼的小部件，用的都是2毫米厚的钢板。10厘米的烟筒也给大家安排上了加厚钢棍，你瞅瞅，都是厚实的很。想自己动手焊取暖炉的朋友，准备个煤气棍2米的三角铁座腿，1米的钢筋做炉条，弄套配件回家呀，叮叮咣咣，敲敲打打，一个专属的温暖牌取暖炉就能轻松搞定，既省钱又有成就感。不管恁是想要做好的成品取暖炉，还是取暖炉的配件，请找罗老板来，罗老板随时欢迎你。